另有生涯规划，其实都是在他们人生目前的这个盘算当中。一开始 ，Move it away jumper， 白姐他们的活动能力都非常的好，所以国内的球员绝对要提早适应，在去面框的一个进攻模式，你就直接不用考虑在内线了，一定是在外围做一些面框的作战技巧，甚至是你在这个国内来讲，高中你长到195以上。对，后来还是王一凡决定把这球送到林哲廷手中。白上，所以你看外籍球员到底重不重要？如果说没有外籍球员的话，曾祥军可能不知道他技术上的盲点在哪里。对，没错。